陈先生问说，这个彭波老师啊，来介绍的时候，就讲说，要我们这个借假修真啊，就是不要把它看清，不要忽略它，这个是蛮重要的一个重点所在。因为我们身体啊是天地的物质，所以风土呢，众人忌讳借我们用，是假的啦。那真呢，就是不生不灭那个佛性本体。那因为所有风土没有知觉性，那现在它有知觉性，那个知觉性呢，就是我们那个佛性本体护给它的。那佛性呢，本来是没有形象。它借着我们这个身体的现象把它呈现出来，那所以真的呢，就是我们要了解说那个主宰我们身体那个原始动作，那个才是真的。可是我们因为在凡尘这个流浪太久，一直在六道轮回，那所以被所以风土这个形象引诱，它变成本来呢，这个整个能够这个行住坐卧，全部呢都是佛性，可是因为已经呢跟形象一半就是真假合在一起。那我们了解说，没有上天没有降道的话，没有心法，不知道要怎么做。那所以从西元一千大概135年以后，一直到我们最近这一段期间将近1000年了，他都没有传心法，所以我们这个得道修道要怎么因为没有那个上天啊，没有那个把心法这个交给这个一代祖师来传授，所以没有心法就没办法去修。所以成就就不多，没有成就的，圣贤。那因为现在已经等于是时机都成熟，又是到最末后了，把这个心法又传下来，然后告诉我们呢，可以借假修真，就是要把那个假的透彻认识啦。我们对身体的假象非常在意。可是呢，对佛性没有形象的却都忽略了。那这个时候因为老师担当这个一代祖师啊，要传遍整个世界，所以就一直希望我们已经得到了这个天佛慈能够为我们老师呢分忧代劳，就是把这个很重要的这个心法都能够传遍。